在那个零的角度，它应该是我们进入这个方式。像先像这个是零的，大致上是有归零。那现在它的那个水平仪没有，对不对？你们去买那个气泡的那种50块或很便宜的，你2颗就好了。那另外一个归零的话，前后俯仰嘛，再来就是高低。像刚才在看高低，对，你高低不正确，舌部会扭曲，就会坏。所以像高低的话，这边是0，这边也是0。0在哪里？这里前面。哦，0在前面。对。哎，路叔可以再转一次吗？这个。哦，有看到归零。它其实有很多旋钮，我们一般都不要太暴力，应该都还好。那这个有归零了，这个在你看左右，对，左右0。我们来看这个，这边就没有嘛，所以这边就要调一下。啊 ，P 的好像是要去切换，对，没有，这个是那个摇摆，它左右在哪里？我想一下，再切回来。啊，在下面看到了，下面哦，左右在下面，好，归零了。这个是左右，这个了解，就是上下左右前后。对，那它有些水平仪都跑掉，对不对？就可以自己去拿东西粘，没有关系。比如像这边也可以买1颗，就把它粘在这，无所谓。因为你拍45最好就是水平仪这些东西越多越好。那大致上我都归零的话，那我就可能可以开始拍。那开始拍的话，一般来讲，我就先从镜头怎么用这一点讲起。好，首先它的后盖有在吗？有。平常就先把它都先收起来。可是感觉它舌腹有点歪歪。因为这个没有归零，左右的摇摆。好了，这个是0的。所以那个是有一个按钮，这个是一个锁，这是切换，那好像是切换是一定程度摇摆跟俯仰。哦，真巧！哦天哪！那这边呢？它这个像以前后板常用，所以它滑哑了，没有关系，就是那个是推一下就好，就用手推，没有关系。哇，就是转过去。对，你用手推就好。那我现在来讲，机子大致是这样。那它可能久的时候，它精度其实会渐渐跑掉，所以你们有些时候在自己去拍之前还是检查。如果怕精度跑掉太多，就是光圈缩细一点，把景深拉长。镜头怎么用？像这颗我们先看型号好了 ，COPPO 的0号，它镜头我们就看它的快门号数。对，它有0号。然后常见的0号、1号、3号，比较特殊的还有00号，我卖给乔叔的那个。那它一般来讲，打开看，它现在快门是关起来的，我们拍照就要把它打开，所以这时候快门就打开了。它旁边有个拨的，那我打开之后，我就可以拿来构图。平常收的时候是把它放掉啊。平常的话，你发条不要上啊。你上的话，你要快门关起来，你才有办法释放你的那个快门。所以当我打开的时候，我光圈全开，其实我就可以构图了。那构图的话，其实我们找一些亮的东西，比如这边好了，这边有影像吧。那这时候觉得大概可以抓，这焦距150，所以大概是15公分。那移动就是。我一般在调焦就是移动大面大的，那我建议是你去抓整个重量平衡点，尤其你现在只有1颗镜头，所以比较没有困扰，所以我可能后板之后还会载东西，说肩膀会比较轻，我后板大概抓那个位置，我先不动它，因为你这边没有那颗直挡的，所以你要小心掉出去。那我就移前板。大概移到一个差不多，你不要弄大了去对焦。我大概移到一个差不多的位置，说像抓焦点最简单就看光点。是。大概差不多其实就可以了，然后就去调，然后我要对焦点，像这个有点跑掉嘛，所以我就把它推出去一点。弄一些常用的
位置去做对焦动作。所以六叔，你现在转那里是对焦环？这个就是属于这个位置。前后哦，这个然后只是因为这个崩牙，所以才用推的。对，这前面有一点崩牙，那你就把它推到可以对的地方。那是大范围移动就在底下，就把它拉开嘛。对，大范围移动直接拉。然后夹住之后再开始微调。对，夹住再微调。夹住就不能动，就调这个。对，所以有些时候常常会做一些这样修正的动作。那你拿这种 Sinar 的这种轨道机，我要做就是微调的构图哦，你不要去转云台了。我构图想往这边移，对不对？就移它，那我意思吗？你在做一些构图的修正，其实你大概云台降到一个 OK 的点，你就去移你的那个机子的那些上下左右，这就是人家讲的移轴。原来光轴，原来镜头光轴，它现在一直在这个位置了，对不对？它在这个位置，所以我原来正前方，我现在就有点类似，我影像圈这么大，我的这个感光的原点在这边，我现在把它移过来这里，把它移过来一个，就看我这个可以有多大影像圈，这就是移轴，所以移轴就是 X， 这个是 Y 方向，还有 X 方向，所以这个对景深这些东西的影响其实没有，因为你影像圈还在这，焦平面还在这，你只是把你这个移到这里随便一个位置。那会不会移的不小心就掉出圈上圈外？有可能你会看到黑角。那一般这种标准镜啊，它的最大视角大概是70几度，就像一颗28的镜头。那你边角失光比较没有那么严重，可是像如果你今天去接一颗广角镜，它边角它可能最大影像圈边角视角都是可能100度以上，所以会很暗。那尤其你全开光，它影像圈会更小。一般我们都是要缩到可能11、16，影像圈才会比较大。像一些镜头的规格，它的定义影像圈大小都是那种22或16。所以有些时候你会发现，怎么边边有点暗，对不对？光圈一缩，然后去遮，看有没有画面，影像圈在放大，广角镜特别明显。了解。那大致上，当我做了这些动作之后，我们就大概实际去模拟拍一张。你要不要先切掉？